喂，大家好，我是 MC 化胜啊，下面一首屌丝情歌送给大家啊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帮我们多点赞、弹幕，并转发你的朋友圈哦，我在直播间等你哦。年纪不小了，爸妈着急了，见过面的女孩子都一大把了，学历不高啊，存款太少了，姑娘见了我以后都把我 out 了，赚钱不容易，房子没着落，会有哪个丈母娘把女儿嫁给我，胡子很长了，我要努力了，车子房子票子一切都会有的，不是个没才，也不是个懒惰，每天也是早出晚归辛勤工作，哥也想谈个恋爱找个媳妇，可是理想总是被那现实埋没，虽然日子还是这样一天天的过，但我相信只要坚持就会有结果，只要姑娘你在面前耐心等待哥，幸福家庭美好明天快快乐乐，谢谢谢谢大家。